近日，黄循财总理站在台上说了一段话，语调不算重，但字很沉。他说，中东的局势如果继续恶化，霍尔木兹海峡被封锁，那种物价上涨和供应紧张，可能比70年代的石油危机还要严重。他引用了国际能源署的判断，说这次危机可能比当年更严重。在新加坡，如果一个总理在劳动节集会上说出更严重这3个字，那不是讲理论，那是告诉你接下来的账本会变薄，车费会变多，饭钱会涨。12%的新加坡人最近已经开始悄悄在 NTUC 超市囤积大米、罐头和日常药物，而高达 39% 的民众认为，我们在未来6个月内就会陷入经济衰退。为什么一次远在数千公里外的地缘冲突会让新加坡政府如临大敌？我们在面对这样的结构性危机，普通家庭又该如何真正避险？根据新加坡金融管理局的数据和近期的公共情绪追踪，超过 70% 的民众切实感觉到了能源和日常开销的显著增加。YouGov 的数据显示，仅仅在3个月内，民众对经济的信心指标就从 28% 暴跌到了 15%， 几近腰斩。这种普遍的消费降级并不是大家在无病呻吟，而是因为危机传导到我们身上的链条实在太短了。高达 92% 的受访者表示，他们清楚地感知到中东地缘冲突正在直接影响自己的钱包。作为一个几乎所有生活物资、能源甚至淡水都需要进口的国家，全球供应链上的任何一点风吹草动，都会在几个星期内精准地反映在我们日常的物价标签上。但问题是，这仅仅是因为石油涨价那么简单吗？黄循财总理特意将这次危机与1970年代的石油危机做对比，这背后有一层更致命的经济逻辑。1973年，中东战争引发石油禁运，新加坡确实经历了严重的通货膨胀，但那次危机主要集中在单一的能源价格飙升。而今天我们面临的是能源危机叠加了全球供应链的物理性断裂。根据星展集团最新的宏观研判报告，新加坡作为亚洲重要的区域炼油中心和航空海运枢纽，当前正处于中度脆弱的状态。这意味着什么？如果霍尔木兹海峡的局势进一步升级，影响的绝对不仅仅是油价。海运航线被迫绕道，会导致全球物流成本呈指数级上升。以新加坡非常依赖的电子与半导体产业为例，海运受阻会导致原材料进不来，成品出不去，交货周期一旦被严重拉长，企业的资金链和利润率就会承受巨大重压。大国或许还能靠庞大的内需市场来进行内部循环，但新加坡的贸易总额是 GDP 的3倍以上。当全球化这个齿轮开始卡顿甚至倒退时，作为超级节点的港口型经济体，我们受到的冲击是具有乘数效应的。这就是为什么政府的预警如此严厉，因为这不单纯是输入型通胀，更是对新加坡外向型经济基本盘的直接破坏。面对这种级别的宏观冲击，政府难道不怕把话说得太透，反而引发社会恐慌吗？这就涉及到了新加坡独特的小国生存模式。如果你仔细观察历届政府的执政风格，会发现保持高度的危机感几乎是新加坡领导团队的本能。黄总理这次的危机叙事本质上并不是为了吓唬老百姓，而是一种国家级的心理动员。我们可以横向对比一下同样是小国的瑞士。瑞士有一套极其严格的全面国防和强制性物资储备体系。小国最大的劣势就是没有战略纵深，大国遇到危机可以退守内陆，自给自足。而新加坡一旦外部供应链断裂，我们连退一步的物理空间都没有。因此，未雨绸缪不仅是经济策略，更是国防安全。在这套生存逻辑下，新加坡建立并严格守护着国家储备金，这是我们在历次金融危机和3年疫情期间能够稳住阵脚的最大底气。回过头看，那 12% 开始悄悄囤货的民众，其实反映了民间对这种国家脆弱性的直觉反应。政府选择在这个时间点发出公开预警，是为了把这种无序的民间焦虑转化为有序的社会共识。它在释放一个明确的信号，我们需要共同做好过紧日子的心理准备，而不是盲目的去超市抢购。对于小国而言，极度的清醒才是唯一的避风港。那么，作为普通的上班族，
面对极大概率会出现的滞胀环境，我们到底该如何建立自己的避风港？作为普通的上班族，面对极大概率会出现的滞胀环境，也就是经济停滞加上通货膨胀，我们到底该怎么办？客观地说，在现代社会的供应链体系下，个人囤积几个月的食物，除了占用本来就不大的祖屋空间，对抵御真正的宏观经济危机意义非常有限。你真正需要囤积的，不是罐头，而是财务与职业的缓冲期。首先，重新审视你的家庭现金流，在通胀高企、经济放缓的预期下，确保手头有至少6个月的生活开销作为紧急备用金。同时，谨慎对待你的公积金和房贷杠杆。在目前的高利率环境下，不要为了追求消费升级而过度透支未来的现金流。其次，评估你的职业抗风险能力。如果你身处的行业极度依赖传统转口贸易，或者极易受供应链中断影响，现在是时候利用 Skills、Future 等政府资源，为自己增加一些硬技能了。滞胀时期，企业裁员往往是从边缘业务开始的。我们无法左右中东的局势，也无法改变新加坡作为小国的先天脆弱性，但我们可以通过建立个人的微观储备金来对冲大环境的风险。在这个充满不确定性的时代，新加坡就像是全球经济的一台压力测试仪。我们正在经历一场从过去的繁荣高增长向防御型生存的痛苦转型。黄循财总理的预警，与其说是悲观，不如说是对现实的清醒认知。对于我们每一个人来说，放弃物价会立刻回到几年前的幻想，脚踏实地规划好当下的生活，才是最理性的选择。你最近在生活中的哪一项开销上感受到了最大的涨价压力？是每个月的杂费，还是外食的开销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，我们一起讨论更好的方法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，请记得订阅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。我们下期见。